今天咱们录一期开箱视频，这是一把电烙铁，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中医牌的 USB 智能恒温电烙铁，这是它的这个型号 ZT-N1 双烙铁团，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打开之后是一个这样的便携式收纳包。好，这就是里边这些配件。这一个就是这个主机，一个烙铁头，这是一个烙铁支架。USB 的充电线，这就是这个使用说明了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这个主机。你看，这就是这个主机，这里有3个按键、开关机键，还有选择键。这是这个显示屏，这里是一个 Type C 的这一个充电口。好，我们往上拧，这样你看就打开了。这就是这个烙铁头，是一个刀形的。更换烙铁芯啊，也是挺方便的。我们用力往外一转，你看是不是？我们就可以给它更换一个烙铁芯，插上。好，我们开机试一下。我们给它插上这个电源，电源已经插上了。我们摁一下开机键，你看这个显示屏已经亮了。现在应该是处于一种待机模式。我们再摁一下，你看这个上升速度还是挺快的。我们试一下温度，你看。这是往下减，这个温度可以调低，这是调高。我们给它设到最高度280度，我们等一下，看一下多长时间能化锡。这个温度上升还是挺快的。你看，我们化一下锡，还是挺不错的。现在设的是最高温度是280度。你像我们出门维修啊，带一块充电宝就可以使用这个电烙铁了。有些我们在户外呀，拉这个220的电源不方便，用这一把烙铁还是挺不错的，化锡速度也是比较快的。